小女孩年仅4岁就成为世界最厉害的厨神，她的法宝就是手上这5颗小石头。做饭时放入1颗石头泡水，吃了能让人回想起初恋的甜蜜。上一集柔柔为了帮表哥治疗相思病，给他做了一份情侣桂花羹。唐笑屁颠屁颠端着桂花羹来找顾倾城，你来找我干嘛？顾倾城装出一副高冷模样，唐笑嬉皮笑脸的给他捶腿揉肩，说自己准备了一个惊喜，这是花了3个小时辛辛苦苦做的桂花羹，来尝尝看味道怎么样。说完不给顾倾城反应，掀开面纱直接给他塞了一口，桂花羹掉得满领子都是。顾倾城瞬间火冒3丈，各种小可爱的称呼张口喷出，骂着骂着顾倾城突然感觉到异样，这东西好像很好吃的样子。唐笑试探地询问怎么样，顾倾城仿佛陷入幻觉没有回答，感觉自己身处百花丛林，满满的幸福感。真有那么好吃我也尝尝。唐笑咕噜咕噜一口气干一碗，身心愉悦，情不自禁打了个饱嗝，接着就不由自主地说起了情话。倾城你知道吗？自从第一次看见你我就被深深吸引，你就像世间最美的鲜花，我愿化身园丁一辈子来呵护照顾你。顾倾城也沉浸在桂花羹的甜蜜中，很主动地迎合唐笑，两人手拉着手相互说着土味情话，就像一对情窦初开真心相爱的情侣。这甜味时制作的桂花羹真是效果逆天，唐笑在顾倾城眼中顿时成了白马王子。作为单身狗的柔柔看着两人一阵鸡皮疙瘩，招呼小狐狸回去看动画片。客厅内一家人陪柔柔看喜羊羊，小狐狸当然逃不了弟弟的魔爪，看着电视里美羊羊的可爱模样，小柔柔不由得发出感叹，如果自己有喜羊羊美羊羊的玩具就好了。爷爷听见后立即表示明天就去买，把青青草原所有的羊玩具都买来。柔柔转头惊喜地看着爷爷，兴奋地跳舞转圈圈，丝毫没意识到自己也是个亿万小富翁，就算玩具城也能买下来。与此同时，安家大宅外面，为了防止有人来偷鞭尸神针，3步1岗加派了很多保镖，可还是小看了敌人的决心。不远处很多蒙面黑衣人正在盯梢，这些人个个身手不凡，隐藏手段极高，一看就不是普通人。果然看到时机成熟后，他们迅速开枪，砰的一声，有保镖中枪应声倒地。客厅内轩哥听见枪声站起身，明白敌人已经开始进攻。柔柔也是紧紧握住小拳拳，这些坏人要来抢自己的神针，今天非要打得他们屁股开花。